一失荆州。吓我一跳，怎么这大师？哦，我看到了。是3对10吗？我不知道这规矩怎么定的。他说1先1后。感谢古尔库夫的血瓶哈。不是，今天是怎么定的规矩？哎，发个可爱的表情，卖个萌，卖个萌。谢谢不是张三那里。先问问。我知道准备直接下，但现在直接下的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得从一个整数的时间开始啊。3分对10分，哦，那我，谢谢不是那我就张三今天不等那么久了，那我从8分开始。5分。我就马上就开始啊，还有10几秒，5分。谢谢李四大哥送的礼物。好，我不看弹幕了，我不看弹幕了。他8分钟开始下。他还是走这个棋。兵3卒3进1。感谢不是张三的魔法书啊。哎呀，今天这没有虎牙1号让我很不适应啊。一时脑子堵住了，我回神。吃，让他给我吃了，不会了。他是不是可以去8进5？这步棋有点，感觉我这马是不是有点飘？去8进5抓我，把他马打了，他吃出乎我的意料。他果然是去8进5。我如果把他马打了。飞个象，他肯定炮2进4。我把他马打了，他一吃，我车1平8，他吃过来我车9平7对不了。这个有3秒的加秒啊。这步棋得好好想一下，这步棋比较关键啊。先扰乱一下他的防线，看看他怎么应。不过我觉得还行，还没有特别飘，好像还可以挽救啊。是先拱一个兵再飞象，还是直接飞象？这步棋想一想啊，这个次序得注意。兵3进1，他肯定去8平7吃，我飞个边象，先飞个边象吧。等他炮2进4的时候，飞象就赶紧跳马，我这马不跳不行，这马不跳待会儿。感谢张总啊，感谢张伟杰张总的虎牙1号。咱们直接车9平7开出来了，然后兵7进1过去。车9平7，他可能车1平4，
哎，我应该车一平6啊，是不是？车一平4先出来了。这条泪线好像不应该让给他。拱兵过去。感觉黑方这个布局还是形势还可以啊。让给他这条线。现在如果炮8进2打一下，他车8进1，咱们兵7进1移过去，他车8平7砍兵。不是很妙，实话实说，我觉得不是很妙。先把车过来吧，然后补个士炮8平6，可能还能下一下。补个士炮5平6。这暴力突破我。这个棋我的阵型有点怪怪的。7路线肯定是杠不过他了。马7进6。感觉黑方现在是想马6进7。还是蛮认真的啊。好像只能过兵了，这个棋只能。没办法，时间越短越得靠本能走棋，想让都让不了，必须反正就能下到哪儿算哪儿啊，下好下坏没有时间细想这个棋，就凭感觉走了，反正第一反应是不能超时啊。对，这个主播连麦就有这种感觉啊，自己聊自己的。7路兵就别解决了，还咋解决呀？解决不了啊。怎么走这棋？我不会了。他现在还剩2分半钟，咱们还有6分钟。就挺着，瞄上吧。山大呀！刚才直接踩炮有点怂，感觉有点软啊，先瞄上再说吧。刚才有想过走车8平2，但是感觉车8平2应该也是差不多。炮5平6，他现在车8平2平不过来了。他可能是想过卒吧，他应该是想过卒。你走什么呀？没什么时间了，4进6进去了。放个车8平2过来。把车甩过来。是吧？刚才直接车8平2，他有个兵7平6，我只能丢车了吧？平7，沉底将6士。所以我就
这样行。哎呦，躲开了，这么凶的呀？果然有战斗精神。2退1吧，准备给他吊住。兵器平8，他可能进抵车一将。若是他平炮拉住我，想欺负我。马7推6我想过，马7推6也行，但他飞象，你也没什么事儿。7路现在压力有点大，我先不如先这么给他弄住。炮2平3给他弄住。是这个炮。弄住，虽然说我得不了子，但是他也别动了。先弄住。那我踩象，它飞了。这棋应该黑的优势了。这是一步假棋。红的冲不进来。拱兵进炮打。先走个车7进1。主要他现在是象在中间的话，这个棋应该差不多。象在边上，我待会儿马7推6，他挺难受的。我把他顶住了已经。这应该可以马7推6了吧？感觉。马3推我们马7推6，他打了我们马6退7，这棋应该还可以抗衡吧？感觉的，以后可以车7平8什么的。先回来再说吧。退去抓，那我有个踩象的棋。这棋好像飞象好棋。哦，他打完之后踩中兵，看不清了，这只能充足了。他没看到，他打马踩中兵又踩双。他刚才感觉应该走车7平4啊，感觉。不能瞎打，你打了打过来，你踩兵，人家马7进攻踩象，你这晕菜了，直接就。打马不好，这个炮不能动，你炮不动，他永远没有踩象的棋，你只要炮一发出去，他随时踩你象。对，你一踩掉踩中兵是得子啊，假招啊。他应该车7平4吧？感觉车7平4好像问题还不太大。这样子也是丢棋。是吧？居然马7推6走早了哈。不打了吗？弃子了。冲汉，我也没办法，我只能接受弃子，这不接受也不行，不接受我要完蛋。同志们赶紧撤，或者这棋有没有反弃的手段？车2推2，打吃，应该可以啊，这两个象没连上。他就刚好有一个抓，就是抓炮的棋，刚可能。马8退9有点委屈啊，有可能被他吃回来。我7进2，砍象，这个棋也顶不住，打了。只能反弃一个回去给他。也可能顶不住。
也只能打。那必须得快，不快不行，不快超时了一会儿。走这个，他把我盖住。什么沉底炮一将？总共就3分钟，我现在已经用了快2分钟了。看，兵6平7。这炮46一挤应该不能下了。这主要都看清楚了，他时间还没我多了。应该先炮6进2，哎，这个棋下的。哟，还有这步。炮4平2。主要红方到处漏风啊，这个棋。这不行了，这他时间紧了，有点乱，失势就输了。哇，太狠了！随便将了。将军。投了。刚才车子平我是不是将死了的？